28日，港乐诗人黄凯芹在医馆举行个人演唱会。虽然近两年才回归乐坛，魅力依然不可抵挡，歌迷满座，其中还不乏一些中年粉丝。黄凯芹亲切地与歌迷握手拥抱，被热情高涨的歌迷团团围住，场面险些失去控制。演唱会上，黄凯芹从场馆顶部降落，引得粉丝尖叫不断。现年52岁的他驻颜有术，仿佛吃了防腐剂，依旧年轻帅气。不过好友却丝毫不给面子，笑言他是吃了干燥剂。唔系，边有啊？佢都有转变，成熟啲咯，即系啲比较而家操到好 fit 啊，好肌肉筋肉人咁，即系一嚿嚿。点会防腐剂咧？唔系防腐剂，一定唔系。因为快干燥剂嘅啫。在演唱会上，嘉宾大爆黄凯芹过往受情商做情歌的往事，让大家猜测可能是和周慧敏有关。两人的绯闻断断续续几十年没有中断过，哪怕是现在周慧敏已做他人妇，依然时有新闻报道。黄凯芹再度澄清，两人一直都只是好朋友。其实我跟周慧敏是好朋友，常常都有联络，在工作上我们是好拍档。在私底下我们是非常要好的朋友，常常互相通信啊，提点啊，所以一直都保持一个很好的朋友关系。